Mocha 哦，Mocha 哦好。刚历经那个机车那个疯狂，已经超痒。Second day, we're going to Bangkok. Oh, Mocha. Oh, 好。猪肉超好吃。设计师，跨性，没有录了。Time for some coffee. Hey, 是吗？认一下吧。喝的，然后他被你推坑。Cheers！其实很可爱耶。超赞！现在下雨，我们要去吃早餐，大家要去巡回喽！巡回喽，巡回喽！你们是 E girl， 就是加州 E girl 都喜欢喝这个。这种不是，好喝哎，千篇一律的，好喝而已。来，舌头最挑的来。好，凤梨，加芒果凤梨。你要吹一下。吃看小的早餐。
好吃哎！那感觉瘦还变瘦哎，真的有坏气感哎！你们应该不会跟我讲话吧？在班上的话，会问你事情。我作业吗？还是吃饱喽。有游泳池 ？Q。好屌这些！我不用帮他写是有人说这是 best pad thai in Thailand。怎么那么好吃啊？绝了！它已经是 next level， 这样。中华蓝莓，哎，我们要去。How was it? 不可公告。No comment here.